待会儿转过去就有。那一圈就是那个才是真正的要看，那个真是不能输的，因为就当初列强留下来。是。理解。在那边还有一个桥，在哪个地方呢？就是那个像立交桥那个弯的，就是那个电视一提跳槽的那个桥。在那个桥上往下跳的那个桥，在前面好像有。只有那边嘛，那个是黄埔大桥，那个南浦大桥，这边还是不知道。那边不知道，反正有个桥跑。人标就下半部分就开始，上半这个太小了。这个地方的夜景好，住的地方夜景，我还有个对。哎，把到下个还转个弯。然后开的不对，他妈开了1-2个小时。那么清楚，他那个一些建筑看得蛮清楚的，看上去的。他就是灯都照他吧，照得蛮明显一样。你觉得哪个那个楼好像这像头还小高的嘛？那个梯形好嘛，我们这个是啊，这儿多还小高，上面高的长了，这个地方是长的，上抽下吸的感觉。上面大些，对，那个可以那个形状，那中国的形状。那个有那个像那个倾斜。上海的房子，中国的形状。上海的房子，上海的房子，要黄颜色的吧？这个。它的桥。